我留啊！我心有浩然气，手是君子拳，奇门遁甲，何处奇何处遁啊？你到底是谁啊？我说过我叫君玉，诸葛无成，你还真是如你的名字一般一事无成。你为何会知道我的名字啊？哼！我和诸葛青山喝过酒，和诸葛柳花下过棋，走过诸葛洛的八卦阵，睡过诸葛云真正的柳丁床。你说我为何会知道你的名字？小师弟，现在我想使用一套剑法，可手上空空如也，缺了一柄好剑啊！什么？小师弟？你入门的时候难道没有拜过我的画像吗？倒是没有。这个老混蛋师傅竟然忘了啊！算了，不和他计较了。我就是你们这一代的学堂大师兄。大师兄？你没搞错吧？不信，打过你就信了。不过这倒是师傅留下来的规矩。剑为何名？名剑山庄仙宫品剑，不染尘。剑不染尘，名字妙哉，配我的剑法。敢问师兄剑法为何名？君子剑。还真是位妙人。是啊，我们学堂的人不都是这样吗？哦，臭屁！自在，天下无双。君子有九思：视思明，听思聪，色思温，貌思恭，言思忠。血！血！这是血魔功，北阙禁术。五座使居然偷偷练了这个邪功。来呀！杀了我！这就是你的君子剑，太慢了。
还有说，你们此行一路往北，到底是为何呀？方才师伯遇到了我的妹妹，我们就是追他们而来的。他们带走了我最好的朋友。原来如此啊！刚才那辆马车中有一个人的气息非常微弱，好像是受了很严重的伤一样。哎呀，若是刚才我能拦住那辆马车，是不是此行就可提前结束了？是的。哎呀，悔之悔之啊！师兄，你说马车里的人气息很微弱。是啊，与其说是虚弱，倒不如说是快死了。他们不会让叶鼎之死的。这种情况只有2种可能，一种是他们在带走叶鼎之的时候，把他打成了重伤。虽然我与人哥多年未见，但他的功力绝不可能在我之下，想把他打成重伤，应该不太可能。所以便有可能是第2种。东君，你还记得我们北阙寻找天生五脉之事吗？而叶鼎之就是另一个天生五脉。你是说，云哥已经练了虚念功？可这和虚弱有什么关系？自行修炼自然不会虚弱，怕是叶鼎之被人强行渡功了。强行渡功？北阙魂官钟飞离，表面上看上去玩世不恭，实则是个武疯子。他以凡体之躯强行修炼了3重虚念功。若是他将这些功力注入到叶鼎之体内，叶鼎之只需在经脉承受极限内，对这3重功力进行锻打，他便能获得非离所修的3重虚念功。奇哉妙哉呀！天下竟有此等可以渡功的武功。瑶儿，此行到天外天还需多久？日夜兼程17日左右。师兄，拜托你一件事情，接下来的路怕是交由你来赶车了。我继续修炼这虚念功，虽然云哥的3重功力是白给的，但我也绝不能输给他。他练到第3重，那我也要入第3重。包在我身上。姑娘稍等，我这就回去禀报副都头，他一定会带着小殿下尽快赶到这里的。多谢。上次从天启城带走景玉王妃的也是他。看起来很普通啊。可就是这么一个看上去很普通的人，却是天外天的破关。他很厉害吗？北阙移民，甚至连我们白小堂都很难探到他的消息。你说他们为什么会对景玉王妃感兴趣？还如此大费周章地将他送走，然后又将他送回来。你想管这事儿？我在想，如果他在的话，会不会管？会。那我就不得不管了。可你现在是天启城的朱雀使。唉，在这座无趣的城市里待太久了，早就不想当什么朱雀使了。想走了？可你若是走了，弹琴的姑娘该怎么办？她应当是不喜欢我了吧？她若是不喜欢你，又怎么会天天等着你去听琴呢？哎呀，可能啊，因为我长得像她那位故人。她怎么来了？父亲，你走了就不该回来，无论什么原因。父亲，你为何就不肯放过女儿呢？我们一家世世代代侍奉萧氏皇族，在暗处已经很久了。
如果你当时不走，你甚至有机会可以成为皇后。可是她不想成为皇后啊。朱雀氏，易宗主，麻烦。你为什么让人告诉我这个消息啊？我不想管。我现在大小也是个将军，这种男情女爱的事儿，能不能别来烦我？我走了，当我没来过，也当我不知道。雷将军，方才易卜来过，那就让他们自个儿解决去吧。然后司空长风就进去了。以影宗和天启寺守护的关系，若是真打起来，可就很难收场了。又来。天启城有了影宗，现在又多了一个寺守护，很显然，其中必定是多余一个。你不应该来管我的闲事，因为只要让我抓住机会，我就会杀了你。哼，这位啊，易姑娘，在下司空长风，是百里东军的师弟。你我二人虽然没有见过面，可当年我却为了你，差点死在了天启。叶鼎之呢，算是我半个朋友吧。倘若我今天袖手旁观的话，我那位小师兄啊，一定会跟我绝交的。你我虽素未谋面，你已经为我拼过一次命了，就不必再拼第二次了。这次可不一样了，这次我不是拼命，因为我再也不是当年那个谁都打不过的少年郎了。影宗自开国之时便奉命守卫皇族，守卫北离之主。虽说帮助陛下夺取帝位的也是我们，可我们终究是琅琊王的人，亲兄弟明算账。既然不是自己人，那就总是有理由的。你说，如果我们二者只能选一个，我们那位皇帝陛下会选谁？雷将军，现在动身去拦，还来得及。我要真动手，这事儿就没法收场了。那你准备如何？哼，司空长风，招！终于见到了朱雀石的惊龙鞭，果然厉害。是你老了。是我老了吗？与其说你老了，不如说你不再愿意相信自己的剑，而是一些其他的东西，比如权力。但是你的徒弟洛清扬就没有了，因为他只愿意相信自己的剑。或许吧，但是我没有退路了。冥顽不灵。真是一柄好枪啊！师傅说过，这小子以后是可以做枪仙的人。又有人来了。宫里的马车。雷将军，你可真是深藏功与名啊！哼，过奖，过奖了。大剑来的可真是赶巧啊！堂堂朱雀氏，与影宗宗主当街斗殴，怕是有失我北离颜面。就你废话多。说吧，
你想怎样？宣妃娘娘，陛下遣奴才护送娘娘回宫。宣妃，我不喜欢这个称呼。恭迎娘娘回宫。素闻你是和洛清扬比肩的大内高手。洛清扬那老家伙呀，任凭我嘴巴说烂也不愿意拔剑。那今日，就你来和我过过招。还请朱雀使注意自己的身份。哎，可别，我可不是什么朱雀使，我呀，就是个江湖浪客。易姑娘，只要你一句话，只要我还没死，今日就别想有人把你从这里带走。真打起来怎么办？大不了让老七来收拾场面吧。娘娘，司空公子之恩，一闻君没齿难忘。易姑娘，你可想清楚了？我被困在这座牢笼里太久了，我很清楚他有多么厉害。我能侥幸飞出去一次，但这一次，我知道是决然逃不出去了。司空公子，到此为止吧。你们为我做的已经足够多了。人生在世，要的不是足够，是不后悔。走吧。恭迎宣妃娘娘起驾回宫。没意思。他这么做就是为了保护你。他要是点头了，恐怕连你都没有办法安全的离开天启城。方才易姑娘的最后一句话是什么？她说：“走吧。”那便走吧。真的要走？是啊，我又不属于这里。真不去道个别？哎，不去了。可你不是说过吗？人生在世，要的就是不后悔。谁说我会后悔？毕竟我们还那么年轻，天下又那么大，谁能知道我们还会不会再见面？可你说你自小流浪，没有上过一天学，可为什么有时候说话却这么有诗意？因为我曾经遇到过一个穷酸秀才，他呀，就很爱说这些酸话。那这个秀才一定很有趣，让你过了这么久都没有忘记。是啊，他叫君玉，他跟我说过，他以后一定要闯荡天下，绝对不会错过那位痴痴等他的姑娘。马夫，就好了。谢谢。兄台，以后就多多指教了。
杀！司空长风，君玉。哼，这缘分有趣。他走了？真走了？不来这里道个别？不来，一直走到了城门口，连头也不曾回一个。司空长风，你混蛋！爹爹，你醒了。醒了。这是哪儿？天外天。什么？不然你想去哪儿？自然是天启。就你这身子还想去天启？若不是我们救下你，你早就被魔气吞噬而身亡了。魔气？你在姑苏城过得太逍遥了，却不知道义文君那夫君景誉王早就当了皇帝。他要是回去就是新的皇妃。我知道你想去找他，可是你现在去就是去送死。你感受一下你的内海。这是之前你走火入魔，无法压制。后来我强行将我体内的3重虚念功渡给了你，这才给你救回了一条命。现在你体内有我那3重的虚念功了。这门功法竟可以直接传功？没错，我不是天生五脉，所以这只是普通人修到的虚念功第3重。但你不一样，你有天生五脉，若是修炼，远不止此。你们为何一定让我修炼这门功法？北离护国高手无数，光李先生一个人独守国门，我们北阙就一点机会都没有。所以我们需要一个人习得虚念功，带领我们攻破这道国门。你们想借我的手摧毁北离？我说了，那是你之前的想法，现在呢？传说魔仙剑是100年前一位剑仙向魔神献祭换来的剑法，叶挺之。与其向魔神借力，为何不自己成魔？若你能修得此虚念功，这小小的魔仙剑又算得了什么？届时天启城没有人能拦得住你，哪怕李长生亲自出手，也未必是你的对手。你的家仇可以报，你的妻子会回来，过去所有的苦难都不会重现。北离待你如此，这世道待你如此，难道你还要做这种无谓的坚持吗？景誉王继位之后，派了很多高手在外寻你们。就算那日没有找到义文君，那明日呢？后日呢？他可能曾经真的很想与你一起过向往的生活，可你也要为他想想。他跟着你只能颠沛流离，那是他想要的吗？是你儿子想要的吗？
去狼岳福地找我父亲，只有他能传授你剩下的功法。好，多久能到？小1个月吧。这。 东君，你醒了，怎么样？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。你方才是不是做噩梦了？梦到什么了？感觉我仿佛跌落了一个无穷的深渊里，没有尽头，就一直下落，下落。有时好像烈焰地狱般灼热，有时又好像坠入万丈深渊般寒冷。 除了绝望，什么也感受不到。在梦中有个同路人，后来有个人拉了我一把，可他却在我的手上划了一刀，却被我自己挣脱开了。他是谁？ 最好的兄弟，百里东君。怎么突然这么冷？哈哈哈哈！当然了，小师弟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极北之地了。来，哎，师兄，快把帘子拉上！你这是要冻死师弟啊！哦哦。 是。你刚才运功时，真气澎湃，我怕你体内真气散不出来，也就没给你披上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瑶儿，那你岂不是要冻到了？我们一起盖吧。小师弟，你可真不害臊啊！东君，你训练功练到第几重了？你说过，一重功一层楼，每层都是重重阻碍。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我恰好登到了第3层，不多不少，训练功第3重。 这就是天外天。魂官，你先带孩子进去，用内力给孩子御寒。我和叶鼎之直接去狼岳府邸找父亲。为何不能一起？虽说是福地，也不是谁都可以去的。那边是比这还要可怕的一片冰原，再神勇的马也会望而却步。我们只能徒步前行。
文氏，你先跟着叔叔去暖和一点的房间里，爹爹随后就到。爹爹小心。放心吧，爹爹很快就会回来的。你阿娘还在等着我们。无相尊师，这位就是你们天外天如今的掌事人吗？吴相在此恭候叶公子的到来已经许久了。在下叶鼎之。尊师，外面的事情就麻烦你了，孩子也请照顾一二。去往狼月福地途中不乏危险，请二位务必小心。多谢。尊师，你带孩子先回去，我在这里还要等几位朋友。尊师，你要亲自出战吗？暗使传信回来了，仵作已经被他们杀了。我若不战，天外天还有人能拦住他们吗？菲离，去吧，很快。属于我们的天下就要到来了。就要到了，他们必是直接去了狼月福地，那里马车无法行进。再过一会儿，我们就要下车徒步过去了。师兄，怎么了？小师弟，不是师兄我想停啊。喏，前边有个拦路的。长公主，又见面了。上次未能同你说的话，如今一并说了吧。尊使为了自己的权利，欲我去使如今终于能过上安稳日子的天外天百姓为你卖命，你夜里心安吗？在我看来，这才是让北阙走向真正的覆灭。长公主，错了，吴相这一生从未对权力有过执念。只是我们的百姓原本就应该生活在那片温暖富饶的土地上，而不是这片贫瘠苦寒之地。但有些事情已经注定了，如果放不下，只会败得更惨。与其让战火重燃，不如在新的家园获得重生。败！等国主出关重临北离，到那时这世上没有比他更强大的存在。长公主，难道希望自己的父亲一直沉睡吗？如果他的醒来会带领北阙走往覆灭，那么是的。唉，又是一个入了邪道之人，只不过这个家伙要难对付得多了。为何？那个仵作使入了邪道，只不过是徒有其表，不堪一击；而这个相使，他连心都入了邪道啊！他的心坚若磐石，他认定自己做的事情就是正道。这样的人才是真正的难缠，因为他有信仰，而信仰往往能够驱使出更强大的力量来。
既然你能站起来，还要轮椅作甚？实不相瞒，我已经20年没有站起来过了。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能让吴相使这样拼死相拦，叶鼎之他们一定是已经前往了岳福地了。小师弟，恐怕这最后一段路，也得由你自己去走了。临走前，师兄送你4个字：不要后悔。师兄赠言，东君记下了。这一路，多谢。你就是杀死无作的人吧？也是接下来要杀死你的人。这么寒的风，你使用青龙力，强行使自己一双残废的双腿站起来，这可不是什么好选择。不是选择，而是别无选择。有些人虽然讨厌，但却值得敬佩。你是个值得敬佩的对手，虽然你不是什么好人。谬赞了。那么我与先生2人就在这里分出生死吧。这片冰原，没有人能走得出去，它就像是没有尽头一样。狼岳福地已经是我们能走到的极限了。在这里，但凡停下了一刻，身体里的血液都会被冻住。你们宗主为何要选择在这样的地方苦修？父亲说，在这样的地方修炼，才能让他时时刻刻记得亡国的痛苦。你父亲的执念，可真是够深的。这门怕是有1000斤重，光凭蛮力可打不开。父亲为防我们打扰，在门上下了禁制，除了天生五脉之人，以虚念功之力注入，不然石门无法从外面打开。原来如此。里面的人根本就不知道我要来。他不打开门出来，可你们却真的很想见他。
我是不是就是那把钥匙？罢了，都走到这儿了，有什么可怕的？这虚念功，我是练定了。 这狼月福地，还真如其名，是个福地。这洞下因有地热暖泉通过，所以即便外面天寒地冻，这方小天地却是温暖如春。方才你说你父亲的那番话，真是胡扯。我也没有真正进入过这狼月福地。 想来，父亲是有别的苦衷吧？父亲。 父亲，父亲，你竟然怀疑他已经死了？到底多少年没见了？的确很多年没见了。或许他看到我，也不认得了。 那现在需要我做什么，才能唤醒他？我不知道。父亲应该是进入了冥想状态。父亲，我是青儿，青儿来看你。 住手！那是你女儿。父亲，我是青儿。青儿，你真的是我的青儿？是。 你怕我？我没有。你就是怕我。但是也没有办法，我现在一只脚已经踏入了虚念宫的第9重。这世上所有的生物，只要见到我，都会有一种无可抗拒而发自内心的恐惧。
今天若不是你们来，再等半年，我就可以真正的踏入九重了。啊，父亲，狼渊福地与外隔绝，我们也是担心父亲的情况，才迫不得已擅自闯入石门，惊扰了您的修行。青儿该死！不，你不该死。你是好孩子，因为你给我带来了一件不一样的礼物。礼物？我没想到这个世界上除了我之外，居然还有人修炼此功。你年纪轻轻，居然已经到了第4重。4重功力？难道这么短的时间内，叶鼎之竟然又破了1重？今天，只要吸了你的功法，我就可以不用再等，直接破境了。所以你找我来，就是为了这个？这么说来，一切就通了。文君的事，也是你们安排的吧？就算我们不找你们，萧若锦也不会放过你们。不过你放心，易文君，他不会有性命之忧。青儿，你可是喜欢他？儿女情长的事情，真是有些麻烦呢。年轻人，你只要顺从一些，我看在我女儿的面子上，可以留你一条性命。凭什么？就凭你是曾经的北阙国主？曾经，这2个字未免刺耳了点儿。功力还不错嘛，这要是在年轻的时候，我可不一定打得过你。不过现在的你，在我的眼里，就是一只蝼蚁，是吗？虚念功、蠕动冥王功、魔仙剑，3个如此强悍的功力同体，你就不怕断了经脉吗？既然你要打，那我就拼尽全力。昔日有人将毕生功力凝于13剑中，用此13剑踏遍南绝，一剑一高手，让整个南绝为之震动。他就是我师父羽生魔，一剑关尽天下业。师父，这13剑你若在泉下看到，可别说我糟蹋了你的好剑法。简直是受了点小伤吗？看来不是一般的天生五脉，真是后生可畏呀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叶鼎之。叶。我曾经见过一个武功精彩绝艳的叶，他本出自于我们北阙，可到最后，却当了北离的走狗。他不是走狗，他是顶天立地的大将军，是我的父亲叶宇。什么？叶宇是你的父亲？好，那今天就先到这儿吧。
在你临死之前，我让你看看虚念宫最神妙的地方吧。从今以后，我就是天下第一！云哥，别过来！让开！姐姐，父亲，是我是瑶儿。瑶儿，你是我的瑶儿。父亲，停手吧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这么多年你没有见到我，一来你就要阻拦我吗？姐姐，就差一步了。北阙这20年来的筹谋就差这一步了，有可能就因为你此举功亏一篑。姐姐，你3死了。如果不阻止父亲，才是真正的害了他，害了北阙。妹妹，我们不要因为早已坍塌的王座，而去发动一场根本赢不了的、万劫不复的战争。好，你们若是要阻止，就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。你的话太多了。现在谁也阻止不了，能阻止虚念宫的只有虚念宫。巧了，我也会这破烂功。哼！你是谁？你女婿。云哥，我来了。唐军，没想到我闭关不过20年，这世上居然发生了这么大的变化，居然在同一个时代内，同时出现3名虚念宫的修炼者。好，我今天要将你们俩的功力全都笑纳了。做梦！大河之水，天上来！冬至，瑶儿，姐姐，没有用的，这不是我们能阻止的。你们死定了！东君，我已经死过好几次了，不差这次。云哥，都来！云哥，不要！这样你会死的，你听见没有？还来！竟然是天意！既然如此，倒不如把我余下的功力都传给你。岳风城，你疯了吗？云哥，云哥，不要啊，云哥，快停下来，你会没命的。谁在叫我？快停下来，云哥！
同居。云哥，你醒醒，不要被迷惑了心智。云哥，快回来呀，云哥！回来，回不来了。我的家人死了，师父死了，妻子也被带走了。这个世界没给我存下半点善意，那我也决定不再报以善意。百里同居，对不起啊！父亲，父亲！东君，3个人的力量，他居然做到了。云哥，没用的，他已经入魔了。你，任鼎之，住手！得死！云哥，云哥，停下来！停下来！父亲，不要！东君。生年不重来，一日难再晨。都说这天外天的无相尊使是一介文人书生，可没想到这文人书生的功夫，却比那个无作使不知道强了多少倍。值得我认真对待。累了这么久了，临死前歇歇吧。那就多谢君先生了。很多年前，我有幸见过李先生。你是他的大弟子，能死在你的手上，我没有什么怨言。只不过我死了，却也不代表我们输了。你真的以为我的小师弟他们阻止不了你的计划？也真的以为那个叫岳风城的练了什么虚念功第9重就能够毁天灭地、天下第一？可笑！不与妄言者辩。冒昧的问一句啊，您还有多久死啊？或许让先生失望了。冰原之上的寒风正在冻凝我的伤口，也许我还能再苟活1个时辰。若先生再出手，我自然1刻也活不下去。好，那我们便打个赌，若在这1个时辰之内，先来到这里的是岳风城，我就治好你的伤，让你活下去。如果是宗主来到这里，他神功大成，自然也就能救我，哪儿还需要先生？我会先杀了他，然后再救你。君先生可真是自信。
但如果来到这里的是百里东军呢？我依然会救你，只不过你要以这天外天的名义向我保证，至死不能离开这里半步，同时也放弃打北离的主意，如何？这个赌局似乎对我没有坏处。好，那便赌了。百里东军，你不明白是吗？那我就讲给你听。我练魔仙剑时，就已经种下了魔种，虽经压制，但却并未完全消除。文君回来后，我以为一切都会变好了，但没想到，这只是一个局。不够强，就只能做棋子。所以我的父亲被诬谋反，满门抄斩，所以我的妻子几次被人夺走，始终不得安宁。所以，从今往后，我不要再当局中的棋子，我要做下棋的人。百里东军，别再那么天真了。没有人会永远像从前，整天傻呵呵的，不知人间疾苦。我现在是叶鼎之，不是叶云。如果做叶云需要一直辛苦，那这种辛苦我看遍了，也过够了。云哥，云哥。你自己留在原地吧。叶鼎之，我在此修炼近20年，旨在收复北阙，戒之北离。可到如今，我的心愿就此要停止。你很好。现在体内已经有我们3个人的真气，足以纵横天下了。你想做执气人，那就统领全北域的宗族，带领着北域的铁骑，踏平中土吧。你死于我手，不恨我吗？英雄立于世，心中爱恨，岂能如此凡俗？我心中最恨就是北离。如今我们的敌人是一致的，那就请你继承我的遗愿，做现在天下第一，踏平北离。
来了。这场赌局的结果，比我想象中的更有意思。没想到我们两个，谁都没有赢。怎么会如此？入了魔道，却仍有一颗人心，这颗比那所谓的虚念宫第九重厉害一些吧？你就是叶鼎之？是我。我打不过你，或者说至少我杀不了你。我也不想与你打。我特别好奇，这冰原深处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岳风城死了吗？死了。怎么死的？我吸干了他的内力。我本想杀了他，但百里东军求我就放了他。可他的经脉承受不住啊。现在应该已经死透了吧？怎会如此？怎会如此？可你却没这么幸运了，你一定要死在我的手上。没想到我苦心谋划这么多年，最后还是功亏一篑。你的苦心谋划，却又与我何干？我此刻本应在姑苏城外的草庐中，那里四季温暖，草木成荫，而不是在这寒风冻骨的冰原中。就算永生坠入寒冰地狱，也挽回不了你的罪孽。你现在很危险。我知道。但你与其关心我，不如关心下那个家伙。他也被我吸干了内力。如果你不传真气给他，他也会死的。他千里奔袭至此，只为救你。可如今他快死了，他快死了，你却不管。我的真气只会加快他的死亡。我知道你心里已经有了答案了，可是我还是想和你说一句：与我们一起走吧。你的魔心，我可以帮你渡。不必了，终归是两条路了。如若是这样的话，那下次我们再见面，可就避免不了打这一架了。那就不要再见。可他呢？
他是你最好的朋友。我不配做他的朋友。师父啊，师父，你说的对，这世间还是失意人最多呀。宏观大人，大事不好了！什么事？有个人忽然杀了进来，他的武功实在太高了，谁都挡不住他呀！可是一个中年书生和一个白衣少年。是我。叶挺之。你这一生还剩下最后一句话可以说，我希望你珍惜这句话。一切都是我和吴相使的谋划，不要杀月清。我叫叶鼎之，从这一刻起，我就是你们的新宗主。不服者杀！唉，唐连月走了，司空长风也走了，姬若风的态度一直暧昧不明。你当初辛苦成立了天启寺守护，如今也只剩下一个星月，你就不觉得可惜吗？那不是还有师兄你呢吗？剑心有月，睡梦杀人，有你们夫妻二人啊，就足够了。我就是怕呀，内忧刚息，外患又起。我觉得，易文君这事儿，有北阙的手笔。你说的没错，忘忧老人给我传了封信，说姑苏城外的那间草庐里，叶鼎之和孩子也不见了。如今易文君出现在了天启城，那叶鼎之呢？你的意思是，他会？我是在想，北阙想从这整个事件中得到什么？叶鼎之，我倒不怕他现在来闯天启，我怕就怕他不是现在来。我也收到了消息，东君离开雪月城了。多事之秋啊，希望我的预感不是正确的。那你还放司空长风走？他我是留不住的，他总会走的。天启城太小了，只有江湖能容得下他这般席卷天地的长风。不过你放心，我还留有后手。我与他们做了一个约定。什么约定？我与他们约定，只要他们手握令牌，当以后若有人需要他们守护的时候，他们便会出现。如果他们死了，就算我死了，我的后代也不能丢弃这块朱雀令。哼，萧若风还真是看得起我，
像我这样子的人，怎么会成亲，又怎么会有后代呢？走了，浪迹天涯，撤！他还是那样。叶鼎之入魔一事，对他打击挺大的。他心底里最不能接受的，不是叶鼎之对他做的事情，而是从今往后，他彻底失去了他的云歌。比起这个，我更担心的是东军的内力。小师弟全身真气被瞬间掏空，想必内海一定受了极为严重的损伤，必须得有一个高手帮他重塑内海。内海之伤不及时医治，恐怕之后他都再难习武吧。师伯这般厉害，可有什么办法？我没有办法，我能想到的高手就只有师傅一人。可如今师傅他行踪不定，谁也不知道他在哪儿。海外仙山。海外仙山，对啊，我怎么没想到？哎，这么说来，你们之前也曾到过那儿？我和东君在雪月城时，曾四处游历，有幸到过仙山，和莫一先生有过一面之缘。莫一先生，莫一先生他一定有那个能力。如此甚好啊。只不过这海外仙山，我恐怕就不能陪你们一起去了。为何？这海外仙山啊，只见想见之人。我在多年前曾做过一件错事儿，以至于我一旦靠近这仙山，整条船都会被海浪掀翻。师伯做了什么？在多年前，我提着一把剑，砸了整座山，伤了很多人，还拆了几间道观。最后一怒之下，把整座山都给烧了。莫一和他的师傅就住在那座山。嗨，往事休提嘛，都过去了。咱们还是想想办法，怎么样劝东军动身吧。是叶鼎之，不是叶云。如果要做叶云，需要一直辛苦，那这种辛苦，我看遍了，也过够了。你就自己留在原地吧。东君，东君，小师弟，不好。多谢师兄。你内海受损，这时候切莫自行调息，这没用的。是不是若是我内功尚有一点留存，我都可以自欺欺人的说，云哥对我留了手？叶鼎之他的确对你留了手，但总之你现在的状况非常不好。方才我同月瑶想了个办法，由他陪同你去寻海外仙山，求莫一助你重塑内海，这样可好？
都说在天启城待久了，人的锐气都没了。想来是真的。真个屁！你怎么来了？你那天晚上没说话，我以为你拒绝我了。这，切！哎，切！哎，别跑啊！哎，你别生气了，我走的那天本来是想去找你的，但又怕你嫌我烦。风秋雨，你是不是也喜欢我？星期那家伙真的没有骗我。我们的事跟那个戴面具的有什么关系？怎么要他说了算？不算不算，你说了算。你停下来说，以后我都听你的，好不好？切！哎哎，风秋雨，别跑啊！切！哟，二位客官，您这边请。花魁和朱您坐那儿吧。好不风流啊！啊，就是啊，千里追夫呢，真是一段佳话呀！来，哎，客官，您的酒。是司空师叔。老板，来张纸和笔，还有个信封。好嘞。你要做什么？给长风写信。长风？你们这位师叔，这位朱雀使不会叫司空长风吧？师兄听说过他的名字？这小子有出息了。客官请。在外行游，喜闻师弟抱得美人，贺喜贺喜。师兄不日将归，喜酒无极，缺无不可。哎，帮我也加一句吧，就说缺无也不可。大师兄也要凑热闹？哎，破败小庙，些许缘分嘛。就这么写啊。你说有一位读书人为考取功名，想向他讨几杯喜酒喝。好，好，好。我就是怕他太着急，把喜酒给办了。我这辈子还没有参加过兄弟的婚宴呢。云哥的没赶上，长风的就更不可能错过了。等你好了，我们就回去。瑶儿，这些日子辛苦你了，下午便找船出海。好。诸位，上面都准备好了，可以出发了。小师弟，我就送你们到这里了。此次一别，不知何时才能再次相聚。大师兄，这一路多谢了，保重。保重。师伯保重。保重。别看了，愿你归来，依旧是那个意气风发的百里东君。
瑶儿，没什么，就是想到了父亲。东君，我自小与父母分别，对于我父亲的记忆已经很模糊了。我只记得我小的时候过节，我想去街上看花灯，我父亲就和我佯装成普通百姓的模样，混入灯会。他会将我扛在肩头上，他的肩膀很宽厚，很温暖。与父亲的重逢真的太短暂了，像是一场梦境。你说，要是我早日打开那扇门，是不是就可以劝劝父亲了呢？瑶儿，对不起，我应该多顾及你的感受的。我们都会责怪心中的自己吧。不过，终究是要向前看的。到了，瑶儿，你看，东边的天空升起了一颗耀眼的星辰，瑶光。帝君，东升瑶光，西起帝君。暗潮停了。蓬莱岛，我终于到了，真是感慨啊！莫一前辈。许久不见了，前辈还是这般的风神俊了。前辈，你说说你，都40好几的人了，还顶着一副17、18岁的皮囊，羞不羞？你怎么不问问你师傅，100好几的人了，顶着个17、18岁的皮囊羞不羞啊？真是个不善良的小孩，难怪武功全废了。前辈不愧是神仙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怎么被废的？伤心事了，不提了。还是年少啊，这有什么值得伤心的？小百里，你练的内功叫什么？秋水诀。
秋水时至，百川贯河，径流之大，两寺主崖之间不变牛马。这的确是一门很厉害的内功，但还不够，还请前辈教诲。如仙见秋水，心生感悟，创秋水诀。可这毕竟是他的感悟，你练得再好，用得再熟，也终究逊色如仙几分。再者，秋水时至，百川贯河，这本就不够。随我来。你师傅呢？我师傅出门远游了，不知何时才能回来。这怕是很难再回来。前辈此话怎讲？你师傅去了北面，极北之地。我师傅去做什么？那我来这里又是做什么？前辈，如今我武功尽失，你就别再说这种高深莫测的话了。武功尽失，又不是脑子没了。天外更有天，武之一道，所求无尽，所成亦无尽。越强的人，责任也就越大。北面的冰原，西面的荒漠，东面的无垠大海，南面的万众大山，人间绝境，四方圣人。总有一天，你也会去镇守一方的。我？不过这都是以后的事。越过石碑，你就能看见真正的绝境。天无尽头。以前的人留下来的是“天尽头”3个字，可我觉得，所谓尽头，不过是我们的目光有尽头，而并非真正的尽头。所以我便改成了“天无尽头”。那边就是另一个世界了。去吧。古籍《山海图志》里说，在天尽头，是一处深不见底的悬崖，缭绕云雾在那里汇聚，竟如海水一般奔流而下。急速的奔流燃起火焰，将整片天空烧得通红。另一本古籍《天风野录》里说，这天之尽头，每当有盛世来临，会有众仙来朝，万佛参拜，是绝世仙人之住所。我想，这写书之人一定来过这里。因为他们所说的都是真的。这云雾背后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是什么。或许确实仙人佛祖，或许不过是虚梦幻影，又或许真的到了天的尽头。这不是我等可以探求的了。现在，你可知为何我说百川贯河还不够了吧？千丈云海奔流而下，光听声音，便如千万匹骏马踏碎荒原。假使这是一片无垠海面，一望无际，哪怕是用最快的船，日行千里，行上1年、10年，也无法看遍整个云域。世间万物波澜多彩。有太多未见过的景，
未见过的物。所以说，只看百川归流入海还不够。是极是极。秋水时至，河伯自傲，但是在这大海面前，却也只能望洋兴叹，更别提这无垠云海。可在这极景之下，也不过尔尔。内力没了，便重新再练，不是什么大事。只要你的路还没有走完，就还可以回头。只要路还没有走完，就还可以回头。如先见秋水入河，便创出秋水诀这样高深的内功。如今你见这极地绝景，是否也该创出更加高明的功法呢？你是说，光看着奇景，便能创出一套内功？可你看的不只是奇景，还有天道。未来的日子，你就在这石碑后，好好想想你的内功。前辈，你可是认真的？我当然是认真的。万物皆有道，你能临着天道锤炼，并不是每个人都有这样的机会。好好珍惜吧。莫一前辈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在观海，潮起潮落，真如人生。我父亲年轻的时候是个温和有礼的人，妹妹随我一起长大，也曾天真烂漫。可能是人生太长了吧。走着走着，心就乱了。我们活在世间，或许一直在摸索自己想要什么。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没关系，但一定要清楚自己不要什么。抛下自己不想要的事情，一切事就会变得明朗起来。前辈怎么突然变成了一个讲大道理的老师？我都有些不习惯了。唉，年纪大了，看到有缘的年轻人，便忍不住多说几句。放下吧。云哥，云哥，云哥，放下吧。云哥，云哥，云哥。
鼎之，叶鼎之！叶鼎之，你终于来了。不是你让我来的，说吧，什么事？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好吗？叶鼎之，不然你就让我死！你以为我不想你死吗？所有参加计划的人都被我杀了。冲飞离死前为了保你，说这件事与你无关。他拿我当傻子。那你为何？因为需要一个傀儡。更重要的是，我发现这样你会很痛苦。你不就是喜欢这种求而不得的游戏吗？那就好好置身其中，好好享受吧。叶鼎之，叶鼎之，你回来！你回来，放我出去！你回来！叶鼎之，叶鼎之，叶鼎之，你回来！天外天前左护法，紫衣侯紫雨骥；天外天前右护法，白发仙莫奇轩，恳请归宗。你们不惧？我本已该死，命是你救的，若你真要拿回，我有何惧？我没有救过你。我和齐宣叛宗之后，逃到那片竹林，发现那个小屋，而这东西就在小屋里找到。当时我伤重不治，是靠你的伤药，我才活了下来。更别说，还得到了燕灵霞前辈的帮助。虽然你不知道此事，但我和齐宣依然承你这个救命之恩。还有呢？还有就是，你够强。唯有真正的强者，能带我们走出这片血源。我们坚信的，唯有这手中的剑。不是要回宗吗？怎么不走了？谢宗主。这只是一个局，不够强，就只能做棋子。所以我的父亲被诬谋反，满门抄斩，所以我的妻子几次被人夺走，始终不得安宁。从今往后，我不要再当局中的棋子，我要做下棋的人。棋局，棋子，你一定不是甘愿的。就算身在局中，我也要破了这局。
不放。何苦呢？你不放，心魔就会缠着你，他缠你一日，你就一日不得寸进，不得解脱。我说了，我不放。这么久了，你每天都在想着那一日。 可那日之事已然发生，一切已成定局，你不放又有何用呢？是谁说一切已成定局？只要没走到我百里东军要走的路，一切便还没有结束。可我的路已经走完了，走到这里，我心甘情愿。不要再困在这里了，没用的。 放弃吧！不，若放不放弃都没有差别，你为何会让我放弃？云哥，你回来！永别了。云哥，你给我回来！ 不错，莫一前辈，如何了？这一年里，我丹田内空空如也，但是今日，内里如海水般涌出，充盈了起来。你已观想了1年，有此进境。 不奇怪，可是想通了。我要回去，把他带回来。若是他不肯跟你回来呢？那就和他讲道理，讲过他了，然后带回来。好，好，好，有志向。莫一前辈，怎么听起来像是在骂我？不过，先不着急。比起去找他，我现在更想先洗个澡。 快哉！前辈说秋水入海不够，我觉得这片云海也不够。那什么才够？天，只有这片天才够。我的内功，名垂天。来，
谁让你把胡子养这么长的？瑶儿，你说我在这石碑后面，似乎没有了时间的概念。我这一去都1年多了，却感觉只去了几天，唯独这脸上的胡子没有骗人。不过，倒是也算有收获，我练就了属于我的内功，名垂天，是不是还不错？是，就是这胡子要是更干净一点，那就更不错了。哦，别动，不然一会儿真刮到脸了。嗯。好了。百里东君这小子，刚刚竟然入了一瞬的神游玄境，倒是有趣。可惜只有一瞬。莫一前辈，我们也该走了。等我把叶鼎之从天外天带回来，便叫你来雪月城尝尝我酿的酒。我们到时候再见。希望还是不要再见了。都说仙人太上忘情，前辈可真是绝情啊！若你再次见到我，一定会后悔今日所说的话。原本以为你被叶鼎之吸走了内力，我还有些担心，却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恢复了功力，还变得更强了。但让我感到最开心的是，你又恢复了往日的义气。师兄呢？这2年可好？好，也不好。怎么说？说来话长，进去说吧。外面那位，就是百里东君。那我一会儿可要好好瞧瞧他。姐姐，我拿着你的信物去了秀水山庄，也做了师傅的弟子。从今往后啊，你可不能再叫我姐姐了，论辈分，得叫我师妹。
落霞姐姐，你就别打趣我了，打趣你多开心啊！哟，百里公子久仰大名啊！哦，没想到我不在江湖一两载，名号竟还如此响亮，惭愧惭愧。可非此名啊，而是姐姐。师傅，坐吧。师兄方才所言何意？可是遇到了什么麻烦？是你最不想听到的那个名字。是叶鼎之。没错。半年前，北离西北面突然冒出一股势力，将边缘上的各大宗门都整合了起来。他们行事乖张狠戾，被人们称作魔教。他们不断骚扰我北离的边境，于是北离便派出一些高手前去抵挡。他们都不是对手，因为不知他们的底细，所以不敢贸然行动。直到上个月，江湖上3名德高望重的宿老潜入魔教，他们准备一举拿下魔教教主的人头，想让他们群龙无首。他们是抱着必死的决心去的，但却没想到，他们没有死，而是活着回来。北离江湖还没来得及欢悦，便发现这3位长老虽然仍吊着一条命，但全身功力竟都被废了。他们说重伤他们的人，正是魔教教主，他叫叶鼎之。东君，你在想什么？我在想云哥。我一定会把他带回来的。